哎，刘总，我已经把那个文件发到您邮箱，您看一下。好的，好的，刘总，过年这几天啊，我再赶赶。没问题，您放心吧。除了吃年夜饭，其他时间我都在工作。那我明天飞过去，当面和您谈合同，怎么样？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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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明天见啊。欢迎光临。请问您是送给？啊，我儿子今年5岁，送他的新年礼物。这个是和12岁以上的孩子。您记得您孩子平时喜欢什么样的玩具吗？要不这样，你帮我挑一件，挑件最贵的。您还记得您孩子上一次最开心是什么时候吗？好像我陪在他身边的时候，都挺开心的。我小时候也一样，只要和我爸妈在一起，无论做什么都是最开心的。我想，这个应该是最贵的礼物了。我们总是对自己说要为孩子创造更多，但其实我们忽略了健康和陪伴才是最好的礼物。洗手吃饭啦。你的健康和陪伴才是家人最大的期盼。新年快乐哦。